球气温越来越高，冰层变薄，海平面不断上升，北极是地球暖化的急先锋，总有一天我们的下一代将在海上同居。未来就算我们已经能移民外太空，或是人类宝宝进化成寒冰超人，我们都不想离开共同的家啊。因此全球建筑师都在努力研究让环境更永续、健康、环保的绿建筑哦。绿建筑主要的目的是减少消耗资源，为地球暖化刹车，不只能爱护地球，也能为大家省荷包哦。从1999年开始，台湾依据特有的亚热带气候，订定 EEWH 绿建筑9项评估指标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要达到环保4大功能：健康、节能、减费、生态。内政部估算每年可节电省水、缔造超过67亿元的经济效益耶。绿建筑海域规划分成5种级别，其中钻石级的标章取得非常不容易。但台湾已经拥有第一座双钻石绿建筑社区喽，符合建筑类的9大指标，达到联合国 7OD 生态社区标准。究竟有哪些厉害的规划嘞？在3.3万坪板桥福州合一社区，保留约2.5万坪绿地，一年固碳量约3000吨，制氧量超过7座大安森林公园，地面与屋顶大量绿化，总和绿覆率高达150%，天然的遮荫环境减少都市热岛效应，覆层植栽结合各种水生植物，不仅给人住，也吸引水鸟与大自然的小动物们一同快乐共居。更利用跳岛湿地、生态雨水主集设备等规划，打造不积水的海绵城市，储存的雨水能浇灌再利用。同时，全区使用中央防灾监控，打造零犯罪社区，保护家的安全。室内使用环保绿建材，运输更拥有500部自行车与3部电动公车，接驳捷运站与火车站。日盛文教基金会进驻10年，辅导居民参与社区营造与志工服务。有双钻石绿建筑的板桥福州合一社区，每年可节约公共电费约1400万元，省下水费约500万元。爱地球，我骄傲。让我们为环境尽一份心，为推动永续使一把力。